各位灾包，各位韭菜，各位难民，大家好啊！最近一段时间我感冒啊，但是现在呢已经完全恢复了。在这期间呢，中国跟美国以及这个世界发生了巨变，我没想到短短几个月天翻地覆啊！尤其是美国贸易战，其实呢没有贸易战，就是美国单方面制裁全世界了。其中呢最重要的一个国家就是中国，美国是单方面制裁中国，然后美国加关税，中国又开始报复，说我也要加关税，结果就是这两个国家就跟小孩一样吵架了呢，你加50%，我加50%，然后又说80%，他又是80%，现在又125，好像最高的到245。其实啊，这个贸易呢加到50%，我看新闻呢，不是我说的，我看新闻上面讲，跨国贸易到50%关税，基本上也就没什么利润了。就再往上，你加到500%、5000%，其实没啥意义，那都属于小孩吵架，对不对？可是我看新闻，美国对东南亚4个国家太阳能板征收了3000多的关税。当然呢，他们的东南亚的太阳能板其实主要就是中国习产地通过东南亚出口到美国的，想规避掉美国的关税。这太阳能板也算是有点高科技的，有点科技含量的。原来太阳能板是德国、欧洲那些国家生产，后来中国呢不断学习进步，不断这个摸索，通过政府补贴各种手段上，现在它已经是太阳能板生产第1大国。那别的国家呢还不太会生产，是不是？美国呢要加关税，不加关税，你这大量的产品进入美国，那美国的太阳能板公司就倒闭了。美国下了狠手，加了3000多的关税。哎呦我的妈，这是我昨天知道的消息，彻底刷新了我的三观了。这也太恐怖了吧！这是相当于美国要下决心要跟你这个共匪干到底了，就下决心要产业回流了，下决心就是你们必须到美国开工厂，否则不能了。美国再这样说全买你外国的东西，完蛋了，美国这国家真的是完了，什么都自己不生产，全要靠买。美国这个就业怎么办呢？人民的生活怎么办呢？对不对？当然呢，有很多人讲说，我看新闻上面又讲说80%的美国人赞同产业回流，但是只有20%的美国人想去工厂上班，愿意去工厂上班。这个的话也没办法，因为美国产业外流从50多年前冷战时代就开始了。原来100年前美国是工业生产大国，生产了全世界的商品，然后疯狂出口。在1950年，80%的汽车美国生产，全世界开的汽车可以说几乎都是美国牌子。这是60、70年前呢，美国货嘛。可是后来随着欧洲、日本的崛起，然后德国货、日本货卖遍世界，再到后来韩国、中国，他们这个产业崛起，就开始中国货卖遍世界。所以现在的话，我看东南亚也在崛起啊，包括印度。我估计再过10年、20年，
那就是他们的商品要卖遍世界了。但是美国的关税对中国造成如此大的影响，大量失业，这些产品卖不出去了，韭菜是生不如死的。月薪3000，本来说996还能拿到，现在3000都拿不到了，没有工作了，就是零了。就这样，这5毛粉红还觉得自己赢了。你看一下旁边的照片，他说什么？关税赚了实际情况。中国海岸和美国海岸航运这个图片对比啊，对吧？他最终得出结果是什么？美国门可罗雀。这根据实际的海运状况，很直观地反映了中国占优，门庭若市。你的船估计都开不出去了吧，就停在海岸线了。美国不买了，这船开半路就回家了。美国不买，那卖给别人了。我跟你这么讲，美国不买，你卖给别人，别人的市场没有美国大，还有别的国家没钱，那你就只能降价卖给他们，因为他们穷，就那么简单。你降价卖给他们，你都没利润，商人是赚钱了，没有利润还不如不卖了。所以啊，我估计中国啊会发生什么现象呢？就那个商品啊生产过剩，直接就报废了，当垃圾扔了。就因为呢，公司它没有利润，它宁可不卖，它把它砸掉，就相当于美国1929年大萧条。生产过剩，没有人买，牛奶直接就倒了，因为价格不断降低，对不对？我卖了就亏了，直接就哎呀，那你说咋办呢？哎呀，就这样，韭菜还觉得自己赢了，你就说吧，还说美国。哎呀，美国你物价你要涨的，哎呀，美国不买你的，我跟你这么讲，美国买别人的，就算价格高一点，美国呢，能忍受吧？你说你这日子咋过？马上老婆就要跟你离婚了。当然有一些韭菜呢，天天上班996也没有老婆，女朋友都没有，也就这也蛮好的，就没有家庭问题了。为什么呢？压根没有家庭，对不对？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就相当于许多人讲，这个许多人这个智商啊，就感觉低，其实错了，他压根就没脑子，不是说他脑子不聪明，他就没有，就这样了。自己就已经死到临头，自己就要彻底完蛋了，还在那边得意洋洋，还说美国要悬崖勒马。美国都已经到悬崖了，你还叫美国悬崖勒马干嘛？美国就下去呗，对吧？你还告诉美国干嘛？说美国不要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那就让美国自己砸呗。对不对？砸自己脚吧，又不是砸你的脚，对不对？你提醒美国干嘛呢？就你这种心态，哎呀，共匪呀！当然放心了，我看有的人讲这个贸易战一弄，共匪就彻底完蛋了，镰刀照样吃香喝辣。朝鲜被制裁成什么样了？俄罗斯制裁，其实美国制裁的国家多着呢。你就记住，镰刀照样吃香喝辣，不影响。法国红酒、澳洲龙虾，美国的私人飞机，都是有啦，不影响。我看中国好像制裁了美国好莱坞电影。
你韭菜看不了了，你放心，上层还是能看的。就哪怕文化大革命，中南海都是可以看美国电影的，就是你韭菜看不了了，你一定要搞清楚。所以我每一次都讲，各位灾包，各位韭菜，各位难民，你以为我跟你讲的是假的？你就是啊。你还担心什么共产党高官？哎呀，你咋办呢？他们咋办呢？你问你自己，你咋办呢？出国护照没几个国家，就非洲免签，这个必须要告诉你真相。高官出国，高官呢，首先呢，家里面子女早就是美国护照、澳洲护照了，早就这样了。还有一个家里面有钱。人家早就算是中国护照，那也是免签，那也是办签证，能拿到签证的没问题。为什么？有钱，就没办法。叫富贵不能淫，威武不能屈。错了，那不是这个，叫贫贱不能移，明白吗？明白吧？还有一个，如果再往上，镰刀里面它也是有大镰刀的，比如说习近平。他出国都不用护照，你韭菜你是没钱出国也出不了国，因为没签证。习近平出国不需要护照，他们好像属于外交官，我也搞不懂啊，我也没当过主席，我也对不对？没当过总统，我不懂啊。他们应该是不需要护照了，也不需要进入海关。我记得他有一次，习近平到旧金山。没过海关，直接从飞机下来，然后坐专车，车队直接就住酒店了。你说这，哎呀，韭菜啊！就是说，镰刀什么，全是吃香喝辣。你不要关心人家镰刀能不能，哎呀，要完呐，权贵。还是权贵，韭菜还是韭菜，就你这你还爱共产党，就是你翻墙还爱党，你，哎呦，一套房子都买不起，买了也是属于70年产权，不是你自己的，就是个租房子租了70年，对吧？选票没有。吃饭也是不干净，垃圾食品。那权贵呢，上层呢，全是进口食品，还有一个都是特供，就专门有一些，就是专门为他们种植的一些什么大米啊、蔬菜，就这样了。医院都是专门的医院，私人医生，你韭菜看不起兵。所以我的宗旨都是什么？立足韭菜，就讲你老百姓的事情。美国好不好？比中国好。就在美国当韭菜比在中国好，你就记住这个就行了。你别的什么主义啊，什么国家荣誉啊，全扯淡呐！骗你的，知道吧？行，那是你的国家，你连家都没有，你连老婆都没有，你还问那是你的国家？要点脸呐！真的是，中南海你去都没去过，你就说中国是你的，你算老几啊？村长都没把你当人看，你自己不反思你自己？你像我拍视频，重点什么？重点就是对你韭菜进行教育。我每集视频都是告诉你，你是韭菜，月薪3000，天天想着要不要统一台湾呢？什么时候统一台湾呢？
什么时候能突破第一岛链呢？对不对？中美贸易战，美国什么时候就准备这个投降了？对吧？天天他妈研究这问题。你不要说房子你买不起了，就是你这个首付你都付不起，房贷永远跟你告别了，你都不存在这问题啊。包括那个中国的电动车吧，小米电动车说烧死人了，你不会有这个问题，你连小米电动车你都买不起，知道自己的地位了吧？太惨了，真的是太惨了！我看完这个，真太惨了。你拿个什么猪肝红护照，能去的国家就非洲。对你表示深深的同情。好吧，我就讲这么多了，拜拜。